Hello， 大家好，这一次我们的拍摄版本又提升了啊！之前是先从门厅移到了客厅，然后那个后来加入了这个转台，这一次是一个大的一个版本提升啊，V1.3 的啊，这一次是加入了这个背景板，然后有不同的颜色，因为这一次是纯黑的机体，所以用了白色的背景板。后边还需要提升呢，应该也就是灯效和这个摄影的这个设备了啊。我没有暗示什么啊。为了庆祝这一次拍摄这个版本那个更新啊，我们本次视频提供了一个奖品，就是这个一个由这个一个核弹，这个核弹里边是什么呢？拆开以后是一个高达的头，这个头其实还有不同的零件，零件的话从这儿打开以后里边会有各种零件，脚啊，然后包括上面头啊什么的，那个头上这些零件什么的，然后最后会拼成一个高达的头。至于这是哪个高达头，那就请中奖的小伙伴自己组装完看看吧。好，我们回归正题啊，本次的这个代工作品又是卡莎。为什么说又呢？因为之前我做过一次卡莎，那一次的卡莎呢是素组消光再加水贴再加蚀刻片，这一次呢是改色再加金属细节再加消光，当然这个有水贴啊。可以说两个做法是不太一样，一个是红色的，这个是黑色的。我觉得其实卡莎这个机体吧，真的是 MG 里边最最经典的一个机体之一了啊，甚至于可以说是最经典的 MG 机体了，可以说是卡叔的一个最成名的一个作品之一了啊。另外呢，其实有很多的小伙伴说莎莎比啊究竟适合消光还是适合光油，其实从我的角度来说呢，我个人觉得大多数情况下 UC 的机体，包括莎莎比这样的独眼机，就是弧线比较多的，也包括联邦那样棱角比较多的那些高达机体，其实我建议 UC 系比较适合消光，因为 UC 系偏真实。这就提到了之前有的小伙伴跟我说啊， UC 怎么真实啊，都是神棍啊什么的。其实 UC 的机设是偏真实的，就是抛去这个什么精神骨架那些东西来说，大多数包括杂兵机啊什么的，其实都是各种动力管啊，各种液压杆啊，都是设计偏真实的机器内构啊，机械内构啊什么的。但是呢 UC 系就是这个 NT 聊天室让这个番变成了这么一个啊那个神棍番。但是抛开那些不说，其实我觉得机体还是比较偏真实的，所以说这些偏真实系的机体我建议消光为主啊。当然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做电镀色，就是基本上不论是独眼机还是联邦的那些墨镜机，只要是电镀色，我建议还是来光油啊。毕竟你都电镀了，你都做电镀色了，你还给弄成消光，你不是脱了裤子放屁吗？这不是。所以说这是我个人的这么一个，包括其实有时候在贴吧看大家讨论，其实大多数人也是这么一个意见啊，就是说这个普通的颜色是消光，然后电镀色是光油啊。当然了，也有人是喜欢，就比如说黑色这个，我这个买家他当时就跟我说他希望是黑色光油啊。在我们这个多次沟通的这么一个情况下，最后买家也觉得要不然就是来消光吧，因为其实黑色光油就是黑铁色加光油的话也应该是有一个不错的效果，但是其实就是两种风格了啊，并没有说哪个是对哪个是错，只能说是每个人的欣赏风格都不一样啊。那我们回来说这台机体呢，我是大部分面积做了这么一个黑补土外加上一个黑铁色，最后消光，大多数镂空的地方是做了金属色的补色，然后像一些关节啊什么的也是有做这个钛银色的这么一个补色，大体上是这么样。然后另外这个像这个动力管呢，我是用的这个不知道是什么牌子啊，是一个德国的，说是一个镜面漆的这么一个补色笔，我觉得效果还是不错啊，但是稍微有那么一点容易稍微有那么一点不耐摸啊，基本上一摸就容易花，所以说尽量少碰啊。涂完了以后我们再来说一说这个机体的细节吧。这莎莎比作为一个宇宙机，实际上在可动性的方面其实做的挺一般的，尤其是它是一个老模，我记得应该是2013年2014年出的这么一个模型吧，那会儿的 MG 其实很多关节还在用球形关节，所以说其实耐操度啊，不，其实耐玩度和这个活动幅度都算是偏弱的啊。但是呢卡莎最经典的地方当然就是它的这个抱甲的这么一个结构，这一次我们主要给大家来展示一下这个抱甲的这么一个结构啊。首先这里我还有一点要提的，就是这个卡莎这里有一个这么一个引出关节，就是在这个肩部这一块，这个引出关节其实是挺漂亮的一个，它不是一个普通的这么一个
普通的一个内构件，实际上它这个内构的设计还是挺漂亮的，引出的时候也是有一个很不错的效果啊。然后呢，头部这里呢，其实是把这个向前拉，然后有一个抬起的这么一个，有这么一个抬起的关节，可以让眼睛可以波动眼睛，但是这个头零件太脆了，这里我就不演示了。然后我们先把盾拿下来啊。首先一个最简单的抱甲呢，是沙扎比的这个胸部这里，这里可以微微的抬起，然后这里可以微微的下拉，然后可以露出中间的这么一个机械结构。这是第一个地方，然后第二个地方呢是这里，这个肩甲，肩甲这里呢，我们可以先这样拉住它上台，上台之后呢，然后这里还可以外拉，形成了这么一个肩部的抱甲，这边也同样。然后这里有一点需要注意，这个外拉呢一定不要过于使劲，使劲的话会导致这个拉出啊，其实这个扣的不是非常紧。然后喷口这里呢是直接把它向下这么一弄，就会有一个联动，会把这个上面这块翘起来。说完这里，值得一提的是，这里其实是有一个液压杆的这么一个结构，这里是有这么一个液压杆这么一个结构。然后呢，这里是可以抱甲的，就是在这个手腕处水平的这样掰出，我们会听见咔的一声，就说明你掰出来了。掰开以后可以看见这里边也是有这么一个小的一个喷口的一个设计。其实 UC 系的机体呢就是这么一点啊，就是很多机体就是身上的喷口很多，因为它是考虑到宇宙的这么一个制动的这么一个效果。你想你要急刹车的话，你不可能靠后边的喷口急刹车，对不对？你就停不住了。那你就另外卡叉的这个手指呢是一个五指可动手，是一个五指全可动手，然后腕关节还有一个可以用于旋转的那么一个关节。好，基本上上半身的抱甲的地方就是这么多，然后接下来我们进行裙甲的抱甲。我们这里是直接向外拉，这边也是同样向外拉。接下来我们来说侧裙甲。侧裙甲其实这里有一个特别方便的抱甲方式，就是我们捏住里边的喷口，我们把它向下拉，外面的外甲就跟着一起下来了。但是其实这个喷口是一个单独的这么一个，它并不是说跟外边的外甲连着那么普通的一个联动，而是说通过它的联动可以带动这个外甲的引出，这个可以说是设计的相当不错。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后裙甲的抱甲。后裙甲的抱甲实际上我们只需要拉着这个底线往下拉，这里稍微有点紧啊，拉的时候要注意不要太使劲，慢慢的，哎，好，展开之后呢，我们把里边的这个喷口给推出来，好，这样的话就完成了一个后裙甲的这么一个抱甲。接下来是这个前腿甲，前腿甲的话，首先我们把它向下拉，好，向下拉之后上台之后呢，然后里边有一个这么个结构，这么一个可以掀开的结构，里边还可以看到这里这边也是有一个喷口的。然后接下来是侧裙甲，侧裙甲的话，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向外一拉，然后上提，然后里边的裙甲和另一条腿的裙甲也是同样，这样拉住上提，两边都上提完了之后呢，还有后面这里呢，我们首先要把它这个后外甲给它向下拉，一边向下拉，然后一边打开，你们可以看到这里面也是有三个喷口的。值得一提的呢是膝关节这里也是有一个液压杆在里面的，然后另外其实这个脚腕这里也是有一个压杆在里面，只不过是隐藏的实在是太隐蔽了，我们就不翻开看了。大家组装的时候其实可以爽一下的啊，我是觉得这个组装高达的时候，这个组装压杆是挺爽的一件事啊。还有一点呢，就是这个卡莎后背的这个浮游炮的舱呢，是可以先上提，然后呢再这么打开，可以展开这么一个舱内的这么一个结构，然后每一颗浮游炮都是可以拿出来的一个独立的一个部件，然后这个浮游炮呢，我们可以通过摁住上面，然后顶下面，那可以完成一个自动的联动的这么一个展开。当然，你要收回去的话，你就要四只手给它摁回去的啊。好了，到现在呢，就是这么一个沙扎比完全抱甲的这么一个状态了。可以说呢，它的这个抱甲虽然说不是像独角兽那样那么华丽啊，但是呢，它的整个这个结构是非常的扎实的，可以说抱甲的时候
没有任何特别松啊，或者说掉价呀、啊、什么的，这种情况是基本上没有的。不像独角兽，其实报价很心累。我觉得这个筛查笔的这个卡莎的这个报价的流程，其实把玩起来是比较愉悦的啊，可以说是比这个独角兽的这么一个报价要舒服很多。然后另外摆造型的话，报价以后会比较好看。好了，以上就是这么卡莎的这么一个结构的展示，以及可动的一些细节的一些展示吧。然后另外有一点呢是还有武器方面，就是武器方面除了这么一个盾牌以及这么一个长管的这么一个步枪，然后还有一把这个短柄的这么一个类似于喷子的步枪，然后还有两把斧子，这是我给连接到一起了。两把斧子实际上是给了两套这么一个光束的这么一个特效件啊，然后可以组成短斧和长斧那样的不同的一个效果。好了，那么卡莎的视频就做这么多啊，一定要点赞、收藏、投币，外加这个在评论区留言，然后还要记得关注 UP 主，我们将会在留言区，本期的留言区抽出这么一盒这个。那个高达头的核弹啊，开奖日期差不多是下周一啊，也就是，今天好像是25号吧，大家自己算吧哈，25号那个下周一啊。好，那么本期视频就这么多，我们下次再见。